比如说我们这样2家人，我跟你讲，今天没有好朋友谁敢聚会啊？拜托。对啊，真是。再刚才小咳一下，吓死我。拜托，还在打喷嚏，我立刻冲6尺，好不好？拜托。所以 social media。欢迎来到吃啥饭 ？That's right， 现在就是快到了中秋节。中秋节，对，不是万圣节哦，中秋节。就是中秋节不是只有烤肉而已，就是说，其实烤肉呢，你也会觉得，像我觉得这么大的庭院啊，也许你可以跟你的好朋友啊去外带一些，就是比如说卤味啦，或者是好吃的东西。对，所以呢，我们今天就是来吃一家在 Convoy 上面的一个餐厅，对不对？我们其实以前介绍过，对。可是你知道疫情呢？疫情有时候就是要不知道要去点什么，所以我们今天点这些东西，这个我能保证你一定能点回家。你看我们前面，对，因为我觉得现在外带的东西很重要，就是说，就怕带回来不好吃，对，或者是说你摆盘的时候又不好看，人家就说，哎，好像看起来很没有食欲，因为餐厅摆跟你自己摆完全是不一样的。所以今天沸腾川烧有帮你解决这些问题。对，我们今天就在沸腾串香。那他们就是稍微就是疫情之后稍微也有改型一点。那这些都是在成都比较流行的街边小吃哦，像卤菜嘛，对不对？有什么卤鸭头啊、卤鸭翅、卤鸭爪、卤鸭脖。然后其实让我最兴奋的是这3桶在这边，它是四川式的个人小火锅，叫做冒菜。好，周黑跟绝味，然后它跟台湾吃起来是不一样的。是，台湾的就是香嘛，可是这边的用炸的嘛，对不对？对。所以周黑是本身味道是甜跟辣，甜跟辣，然后进去之后有点干，反正我们吃了就知道。好，台湾你没吃过，你很土哎。我台湾到处走都是什么东山鸭都有看到，可是就是我没有去吃，因为我看着它，我很不好意思，我不知道要咬它的头壳还是咬它的脖子，我看到它就不好意思，我不会去吃。OK， 它一入口是有点麻辣，还蛮就是入口先这样。那它跟台湾不一样的是说，台湾人就是我们在吃东山鸭头的时候，它是整个炸很酥脆，可是这个它是保持了它的整个卤味，它的那个柔嫩度。鸭脖子，好，鸭脖子也是一个我不太会去吃的东西，就是其实我还蛮爱的。鸭脖子的肉不是很多嘛，所以也是要啃半天。你有时候烤肉嘛，烤肉完之后，你会想要有一些卤味啦、甜点啦这样子，那这个就很适合，就是中秋节的时候，我们大家赏月的时候，然后拿出来大家啃一啃，是不是很有味道？我觉得鸭脖子比较 make sense， 就是它的肉比较多，对，所以你真的就是在聊天啃的，它至少啃得到东西，可是很好吃，它很入味。没有，我觉得周黑最厉害的是呢，周黑呢保留了它的肉质的鲜美，但是它又把味道又卤进去。接下来我们要吃也是中国很有名的一个品牌，叫绝味。绝味，比如说这个是有鸡翅啊，这鸡骨架。鸡爪鸭胗应该是鸭胗，因为它是鸭的各部分。但是鸭胗我从来没看过，我要先吃胗。觉得这个我能接受，它的味道，它的内脏味不是很重。我最怕就是内脏味。我觉得它在那个卤制的过程之中呢，因为它有加很多不同的秘方去熬煮它，肉味啦或者内脏味，它会借由这些秘方，就是应该是有加一点中药材，它会去除掉。做了多，还不错。我觉得它没有猪味，这个对我太重要，因为美国好多猪都有猪味。好，我跟你讲，美国猪就是有猪味，这一点很棒，但是我很不能接受。但是它把猪味全部都去掉，厚薄度刚好。然后它呢，这一道呢，比鸡胗比起来呢，它做的比较麻辣一点。鸡骨架，这几个里面我还蛮喜欢这个的，因为真的讲你好妙哦。对啊，因为这个吃到肉，之前呢还吃不太到肉，这个鸡骨架旁边的肉还蛮多，它的味道还蛮重。我跟你讲，今天我们都知道，如果你的朋友很饿，这很好吃哎，你朋友很饿
到你家中秋节要聚会的话，你先让他吃冒菜，再让他吃卤味，因为看 Aaron 所有的对谈一直在说，就是我吃到肉，就是我喜欢。好，接下来我们就来吃鸭翅、鸭爪、鸡爪。哎，你很能吃辣，其实吃到这边，因为我是不能吃辣的人，已经不行了。我开始有点流鼻涕了，我不是你知道我正常流鼻涕好吗？我觉得鸡爪呢，经过就是绝味的调制之后呢，它变得更软。可是呢，鸭爪呢，我相信它还是有保持它那个一定的韧性，你应该没有那么好去操作吧？因为要想减肥的人，我觉得这一桌很适合。你又没有吃法，你又不会又能吃又会减肥，太对，你爽了。不能，因为你一下不能吃很多，你要慢慢然后跟朋友聊天，我觉得这个不错。是，我觉得小火锅跟冒菜不太一样。对，是不一样。我觉得他们比较像麻辣烫。选你要的东西，然后它烫一下，然后就用四川这个 sauce 帮你配在一起。其实冒菜今天呢，就是我今天是第一次吃，然后呢，我觉得它就是为了它要外带呢，它帮口味上是更精致。因为冒菜其实呢，它在以前呢是军队吃的，然后它在汤里面有加中药。然后中药呢，当你东西放进去的时候，你一吃下去，其实身体就会好。现在疫情很需要。上来之后呢，那一勺菜呢，你再加生辣椒或者各种调料去调配它，所以它的味道其实又比麻辣烫更有层次。对对，然后我是很喜欢这个中国四川的麻辣，跟台湾的有点不一样。是。对，我觉得台湾的其实也很好吃，跟四川的他们就最近流行的牛油嘛，对不对？然后他们的这个中药味都是他们真的是像我昨天做功课，这个冒菜它炖的那个中药可能就有20种不同。哦，了解，就是汤头是很讲究的啦。对对，还不错。那我觉得让我很兴奋的一个东西就是它的鸭血。因为台湾人爱吃鸭血，我每次回台湾都吃那个鸭血，吃得好好吃。我觉得呢，冒菜我们今天看到有肥牛，然后有鸭血，然后还有牛肚跟那老板建议说，你去的话，你就是点一种，然后你可以再搭配其他。对，它整个 menu 上面，它光是冒菜就可能就12种吧，我不太记得，可是就是很多不同种，然后就是你可以再选你要的东西，都差不多。然后有鸭血、肥牛、羊肉、牛肉、黑毛肚、千层肚、活牛蛙。我跟你讲，鸭血好好吃哦。鸭血呢，它可能会吸了麻辣，可是它这个呢，我不知道它就是因为冒菜它有用中药跟数十种不同的香料去熬煮汤底，它等于是高汤，然后呢。鸭血呢，巧妙呢吸取了那个甜汁，所以平常鸭血你只会觉得啊 Q Q 的很好吃，可是这个吃起来呢，鸭血就是很有它的劲道。对，所以我觉得这个鸭血好好吃哦。它的牛，我知道为什么 Aaron 刚才那个惊艳，很嫩啊，对，好嫩，然后又入味。它跟我们通常自己煮火锅的牛，煮火锅的牛。会老掉，对，就没有这么嫩，它的真是很嫩的，它好像在吃 Wagyu beef 一样，那个和牛，日本和牛。我们开始会接触很多四川的麻辣，我开始觉得说，比如四川香锅啦，或者四川这个冒菜，我会觉得，大陆的这个麻辣还蛮有层次的。对，就是说，如果你一般人你在台湾是很怕，比如说大辣、小辣、中辣，他这边不是，他不会这样跟你讲。可是你吃下去之后，他有他自己食物自己的层次在。就是现在疫情呢，大家呢可能会开始跟你们的好朋友开始聚会了。那如果不想烤肉中秋节，不妨就选这里外带。是的，然后在这边呢，祝大家中秋节快乐，财源滚滚啊！财源 ，Test negative, stay positive， 大家中秋节快乐，拜拜，拜拜，下周见，下周见。结束了，是辛苦了，这么疯狂，对，也可以拍，真的，你刚有听到他们那边。